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8月初9，诗篇55篇17节安尼讲：下昏早起中昼，我哀伤吐气。伊拢会听我的声，三角来祈祷，听阮哀伤吐气的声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帮助阮、扶持阮、救赎阮的全能上帝。主啊，你的名伫全地到这悬大，今若有开示的，拢要来学乐称颂你的名。主啊，因为你是阮的避难所，是阮坚固的石盘。主啊，你要用慈爱款待阮，阮要唱歌学乐你，因为你是阮的关台，是阮慈爱的上帝。主啊，伫世间充满济苦难、艰难，伫生活中的困境甲压力，也常常互阮失去欢喜甲快乐。主啊，下昏早起中昼，阮哀伤吐气，总是你拢会听阮的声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